另外一起火警是在台中工业区的一家制药工厂，今天中午发生锅炉爆炸意外，两名工人当场死亡，另外五个人受到轻重伤。这家工厂在五年前也曾经发生爆炸，当时造成了18人轻重伤。而今天的火势在一个小时之内就获得控制，毒气并没有外泄，环保局也紧急进行截流，避免水源遭到污染。内爆炸起火，火势不断延烧，云梯车抢救受困在高楼的员工，消防人员拉水线灌救，里头还不时传出爆裂声响，被救出的受伤员工紧急送医。由于工厂爆炸威力太大，工人从5层楼高被震落地面，总计造成2人死亡，5人轻重伤。死者之一的戴志杰身后有一名年幼的女儿，这次公安意外造成2个家庭破碎，和这么危险的工厂做邻居，附近的厂家人人是胆战心惊。当然这种有火灾大家都会比较紧张了，其实讲真的就最主要是还是管理的问题了。这家新晃制药化工厂民国94年时因为原料储存不慎爆炸引发大火，18人轻重伤，还产生有毒气体，造成周边厂家紧急撤离。这次疑似是工人在化学制程中取样不慎引发火花，导致锅炉爆炸。由于爆炸的有机溶剂中含有二甲苯和异丙醇有毒物质，灭火过程中被污染的水源流进附近的法子溪上游，环保局紧急派人截流，还好空气中并未监测到有毒气体扩散。我们有针对周遭的空气品质来做监测，那没有异样的状况，就是说没有危害到民众的状况。但这次的物质里面我们没有发现到这个有毒性化学物质的出现，所以说应该对民众不会有什么危害性。5年前的大爆炸，新晃化学制药公司在劳检单位中已经是列管的高危险对象，没想到还是发生重大意外。台中市环保局表示，这一次的影响范围主要集中在厂区内，有机溶剂可能会出现呕吐、恶心症状，但不会有其他后遗症，反而是水源污染，必须要进一步监控。记者黄秋赖世杰，台中报道。